今天心血来潮，我想起了包包子，这面粉已经2次发酵过了。趁着下午休息的时间开始折腾，感觉还不错，只是口风不好。一个个鲜嫩多汁的丝瓜肉包已成功了，好吃吗？好吃哈。吃了4个又吃4个，好不好吃？你把我们包子吃成了这个样子。很好吃。已经放了2个小时了，刚煮熟的时候更好吃。你太捧场了，我超爱你的哎。